大家好，我是当代传奇新传奇的青年演员，我叫施宏俊。先跟我们讲你现在的装扮好不好？哦，我今天扮演的是在传统戏里面安天会的青龙一角，这样子。所以他是个天神是不是？对，他是神仙，就是在天界里面的算是护法神的一个存在，就是天界要打仗啊，旁边就是一只青龙，一只白虎，所以他们两个是一对这样子。那你的脸有什么特别吗？它的特征就是这样子吗？它的特征是，基本上它有很多画法。那我今天是按照一个谱，然后再去做一些改变。那它基本上都是以绿色或是蓝色去做它的基本底色，然后脸色就会比较花，然后有勾一些金色啊，代表说它是一个神仙这样子。它是不是应该比较狰狞？是不是？对，我们在台上都，因为它毕竟是，我形容它是因为它是动物，所以它在打架什么，它都会比较一些浮夸的动作啊，或者它的表情啊，或者就必须要有一些脸部上的肌肉去让它变得很活跃，不然基本上因为勾的那么脸，又看不到演员的表情，所以就必须要靠演的方式就让它有那种感觉在。哦，所以脸还是要有一些夸张的表情，对不对？要有。好，跟我们讲你怎么进入这一行好不好？因为我在国小五年级，大概10岁的左右，我就进了戏曲学院。那个是我正式踏入京剧的第一步。然后后来呢，到大学毕业，然后进入当代传奇，就是学习学到高中。然后我们学校也有大学，然后大学毕业，然后刚好有这个机会，我就进了当代传奇，然后继续我的京剧演员的演艺生涯这样子。你本身有这个原住民的这个血统，那为什么你会跟京剧有关系啊？因为原住民很多都是往体育发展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应该是跟从小我所接触的环境的关系，因为我从小我比较幸运，我在台北长大，我父母在乡下打拼的时候就已经上来台北打拼，所以我算是台北的都市原住民。那我父母因为他们可能那个时代的他的兄弟姐妹啊，要么就是他在村落部落看到都是往体育方向，他一开始也不太希望说他的小孩也往体育方向，因为体育他也有他很辛苦的地方。然后他的成名也，我觉得他也比较难，除非你很顶尖或者是怎么样，不然我觉得比较，我父母可能觉得比较难。那当然我读这个也是因为我有个学长叫做陈哲元啊，他后来也离开了，但是我是因为他的关系，那我父母就觉得这也是一个一技之长，然后再加上我小时候可能就有一些表演的天赋存在，那我父母就觉得说那也也好，就让我往就是戏剧学院这边试试看。然后就一试就试到毕业了，然后就这样子。你过去在剧校会习惯吗？剧校不是非常严格？我当然刚开始是不太习惯，但是我觉得因为我个性的关系，所以我还蛮容易适应团体生活。可能因为我不怕生，我从小到现在不怕生，所以而且我因为我比较顽皮，我不太喜欢待在家里。那不是被打得更凶吗？以前会不会学生时候？我们学生时候是打得蛮凶的，但是当大家都被打，你就不会觉得说自己很特别，反正因为大家都一样。对，因为我们大家都一样，然后大家都被打，然后反而我觉得也是习惯吧，因为我们不可能每次都一直被打，那表现好我们也不会被打，我觉得这也算是大家互相激励互相勉励的方式，然后慢慢的就比较少被打了这样子。对，你觉得你原住民的特质在练戏或练功上有帮助吗？在体能上或各方面，或者是比如说你的嗓音这样子？我倒没有觉得说，因为我血统关系，所以我比其他人有更好的天赋啊，或者怎么样。因为我觉得大家都是非常努力。我觉得不管你今天，像我刚开始进剧校，我是声音比较好，那我本身的肢体动作也没有那么的不好，但我不觉得这是血统的问题，我觉得这就是练习的问题。所以，我唯一的，我觉得我原住民身份比较麻烦，是因为我比较黑。所以呢，我妆要画很厚的，就是我在画白色的时候，或是俊脸呐，就是不是像勾脸的另外一种画法，就比较辛苦，我要去调色，让自己不要看起来暗暗的、脏脏的这样子。所以这个算是缺点还是算优点？可是脸黑，你觉得有没有什么优点？脸黑的优点就是我喝酒不会脸红。对，好，对。那后来是怎么样进入这个新传奇？因为是让，我觉得这一行在，应该说在台湾是，应该说它
不知道在哪，在台湾或是在哪里，我觉得金鱼的发展市场很小，所以我事实上在高中毕业的时候，我原本是要放弃的，嗯，因为我觉得那时候放弃，你做什么打算？我那时候是，就是要念一般大学了，就对，就是我那时候也读完大学，我是读完大学想要放弃，嗯、哦、我觉得我做什么都可以，因为毕竟我们在学校练的就是那个毅力，我觉得我有那个毅力，我做什么，我觉得我都没有差，嗯嗯，但是我就觉得这行太辛苦了，因为你每天都要练功，你每天都要保持，你只要稍微有松懈或偷懒，基本上你的功就会退步很多，嗯，然后随着年龄，你的身体也没有像你小时候柔软是不是这么的，对啊，要么柔软，要么的力量这么的大，嗯，所以我这样我又不是说我在京剧里面又是非常拔尖，就是那种，那我就觉得我想放弃。那后来呢，是因为我们有我的同事朱伯成，他也是我同学，后来他可能觉得我们这些人离开，他觉得很可惜。然后他就跟新国老师、跟邱老师说：“哎，我有几个同学，实际上他们也很好，还不错。那能不能来剧团试试看？”嗯，那我也保持着抱着一个，就是好吧，那我就试试看。嗯，然后就阴错阳差，先从学习开始，对，然后后来就从case 开始，就是接触。嗯、然后新国老师他们可能也觉得我还不错，然后后来就慢慢的接触，后来就决定。老师就给我一次机会，合约就递上来了，就正式的。对，就合约递上来说，来吧，我们一起。然后就很感动，我就觉得，我毕业这么久，就是我应该说我在学习这么久，我可以，就是我这十二年的青春啊，我可以用它来赚钱，就是等于有个正式的工作就对。对，就是要不然很多人都是学这么久的京剧或者戏曲，结果他却离开了，等于是他浪费了八年，浪费了十二年，那。都用不太，就用不到了、嗯。那我觉得我很幸运，我至少在，我出了社会，我还是可以靠我小时候学的东西，嗯、然后继续发展，然后去赚钱这样子。可是你正式签约，你会不会有压力？就是进入这个新传奇剧场、哦，因为毕竟吴兴国老师他是在国际上是很有名的。哦，那压力非常大，因为老师对艺术要求很高。那我本身有也是刚进去，自己当初也有很多不足的地方，所以那时候吴老师是对大家是非常严格，然后所以刚开始就是拼命的练啊，或是拼命的学习，就是你一定要想办法让自己越来越好。那可能是因为大家都是有一样的心态跟一样的那个动力吧，所以就互相的帮助，互相的帮忙，所以就因为吴老师的精神就是这样子，他就觉得说大家都不要松懈，因为。现在表演社会就已经是这样子了，如果你还松懈，那你怎么起得来？所以他就每天跟我们灌输，然后每天跟着我们练功。老师都六十几岁，我们还是带头练，就对，他就是带头带大家练，不管老师就是觉得累怎么样，他都是还是站在第一线，然后带着我们一起去练。所以就那种感动，那种氛围下，你想偷懒都没有办法，就是吴老师的带领下，然后他严格的对艺术，然后。充满热情的对我们，然后就是这样上来。对，你过去几年有没有跟着去国外演出的机会，或者是到中国大陆？中国大陆我是没有跟到，但是我前几次，在前三年，三年前有跟剧团去爱丁堡，然后去年也有跟剧团去亚维农，去法国亚维农，然后再给你什么刺激吗？那时候是让我大开眼界，就是没想到表演艺术。这个东西，因为我们都是去艺术节、艺术节，就是你去的时候会发现，整个全部都是表演，都是艺术家，都是表演的人，不像就是我们就是可能你在就是我们现在演出，我们扮成这样子怎么样，观众就、就是有一个会吓到，但是你在那边一堆人比你还夸张，一堆人大家都这样，都比你还厉害，或是怎么样，那你就会有种就觉得，你反而会觉得自己好像弱了。就不会觉得自己好像很强。那个时候大家就是因为我们很年轻嘛，觉得我不想输啊，我不想被谁打败怎么样，是啊，在国外我们反正更能展现自己，就是更能发挥。这样我觉得我们京剧的好处就是这样，我们有东方的就是艺术人文在里面，但是在西方，那西方文化他们就很喜欢我们，然后我们又有点西方的东西，所以我觉得在那边我们也是非常出色。你这样子受到一些国外的刺激，你自己有没有想要额外再加强或学习什么不一样的这个艺术？除了这个每天基本的练功之外，那是当然。那我们当然能希望能接触舞台剧，或者接触歌剧，或是学习
更多更多不一样的剧种，或是不一样的舞蹈表现，我们都想学习，因为我们觉得我们不是只想做京剧演员这么简单，因为吴老师本身自己就不是京，就是他是京剧演员，但是他本身就不是纯京剧演员，对，又创新的，他又创新，他又跳舞，他又电影，他每一个都做到最好。那我们的最好的老师在那边，那我们当然就向他学习。所以我们如果有机会，我也想去电影那边唱一下，舞蹈那边有秀伟老师帮我们这样提升，所以我们舞蹈这边也一直有在做加强。那当然学那么多，我们还是要巩固自己最原本的京剧艺术，就是就像吴老师讲的，你一定要扎好根，你才能往上抱。那如果你根基都不扎稳，那你所长出来的树它就不稳。所以我觉得这句话就一直在我们所有团员里面，就是京剧就是要一直练，一直练，练扎很好的根。但是我们的想法就要很开放，然后就是有学习机会就是吸收、吸收再吸收，然后我们就会希望能到吴老师那个境界。最后讲一下你未来的一些规划吧，大概几岁想要做什么？未来呢，就希望说，因为现在我在团里面，我还是当演员。我希望过了大概，我现在26，我希望我在30岁以前，我能够当，就是剧团能够当编排的，能够当就是导演的一职，就是换我去导戏给其他人。就是因为我们现在都会，现在都是以朱伯承我们的，就是另外同事去做，他现在已经当了就是导演了，已经帮我们排了2出戏了。那希望说下次我也有这个机会能做编导，对不对？也是做编导。那慢慢的能够开发，然后之后希望能在40岁以前能够参加影视，那也是非常好的这样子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